朋友大家早。那我们今天的数学课呢，我们要上的课程活动是小小采购网。那在老师今天要上课之前，老师想要问问各位小朋友，曾经跟家里爸爸妈妈出去买过东西的小朋友，可以举个手让老师看一下吗？好，那你曾经帮爸爸妈妈计算过购买商品的价格的小朋友，请你举个手，让老师看看。哦，只有一位小朋友，但是没有关系，不管你曾经有没有帮过爸爸妈妈算过购买商品的价格都没有关系，因为在今天这堂课呢，老师要你们变身成为小小采购网。那在课程活动开始之前，老师要告诉各位小朋友，今天呢，有一位行动不便的老太太跑来找老师。她说啊，她发现她家里有一些生活必需品已经不够用，她必须要赶快出去把它们买齐。可是她行动又不便，所以她来拜托老师，问老师能不能请各位小朋友来帮她完成这项任务，帮她把那个老太太她所需要的生活必需品帮她买回来。没错，好。那只要小朋友能顺利的帮老师还有老太太把东西买回来的话，那老师也会给他们金币当做是鼓励哦。好，那在购买之前，老师要先让各位小朋友看看我们要去购买的店家的广告单，它的上面有什么商品，那它的价格是多少钱？好，那各位小朋友有看到你们手上的广告单吗？我们有生鲜类，有高丽菜跟鸡蛋，对不对？有找到吗？好，我们还有猪肉、芒果、冰淇淋。好，那在百货区的部分呢？哦，这间百货商场里面有卖抹布、洗衣精、好神拖，还有熊宝贝的芳香剂、泡面、小熊饼干、果汁跟矿泉水。好，那各位小朋友都有仔细的看过手上的广告单了吗？好，那待会呢，老太太她有给我一张购物的清单，那我要请小朋友每一个人负责一样购物清单，然后帮我把东西买回来，然后你还要帮我计算我们购买商品的价格是多少钱哦。好，那小朋友，我们一个人负责一样购物清单。那戴奇，你就负责第一项购物清单。那平者，你就负责第二项。那秉贤，你就负责第三项，可以吗？那现在老师要给各位小朋友一点时间，把你们购物清单上面的商品找到。你们找到以后呢，就把你们的双手放在大腿上坐好，这样老师就知道你们已经找到了。好，现在开始。好，看样子各位小朋友都已经找到了，每一个人都坐得直挺挺的，非常好。好，那我们现在找到了购物清单上面的商品，那现在老师呢要发下一张购物的记录单，你们可以把要购物的商品记录在上面，还有你们的价格也可以写在上面。下面的空白处呢，可以让你们进行计算。对，你们可以在计算价格的时候，下面的空白处可以让你进行计算。没错。因为其实只要放好，只要不要逃离画面 OK。那现在呢，老师要给各位小朋友一点时间，把购物清单上面的商品的价格算出来。这个还是好，现在开始。结束也是这个。
弄好这个角度，小朋友们都已经因为我应该计算完我们购物清单上面的清单的总价格了，对吧？那现在呢，老师要问问戴启，你的购物清单一共花了多少钱？200块吗？这个答案好像不是正确的哦，你要不要再检查看看？哦，没错，这个就是正确的答案。戴奇很厉害哦，他有办法自己找出他错误的地方，然后修正它，很棒。好，那其他的没错，都是正确的价格。那现在老师要给你们钱，那戴奇，现在老师要给你100块。那请问，100块够你买购物上的清单上面的东西吗？不够，那要补多少钱呢？50块，很好，没错。代期上面一共是150块，所以老师给他100块之外，他还必须补50块才行，没有错。好，明贤，你看一下你的购物清单。今天老师如果给你150块的话，够不够买你清单上面的东西啊？够的，没错。150块是够秉贤买他购物清单上面的东西。那秉贤老师可以再问你一个问题吗？你可以买购物清单上面的东西，那你150块你可以找回多少钱？35块，非常好，没错。秉贤的商品一共是115块，所以我给秉贤150块的话，他是有办法找回35块钱的，非常好。好，那么刚刚小朋友都有帮老师还有老太太把购物清单上面的东西全部买回来，而且都有正确的帮老师找钱回来，或者是帮老师补差额进去，所以老师要给各位小朋友3枚金币当做鼓励。好，那现在老太太刚刚又打电话给我，她就说可不可以麻烦各位就是小小采购网可以帮她就是任意的买一些生活的必需品。没错，他希望可以请小朋友帮他选择。那各位小朋友，你们可以看一下自己手上的广告单，你认为老太太可能在生活上需要用到什么东西，你就帮他买下来。不过，我们这边有3个条件。第一个条件是，你们现在每个人的身上只有100块钱。第二件事情是，你们至少要买3项商品。第三件事，你购买的商品必须是你认为的生活必需品。没错。好，那现在老师给你们一点时间，各位小朋友可以开始动作。好，看样子各位小朋友都已经帮老太太挑选完他们认为的生活必需品。那我们现在就先请平哲，你可以上台跟各位小朋友分享一下你帮老太太挑选的生活必需品是什么吗？哦，平哲帮老太太挑选的商品有鸡蛋，有泡面，还有小熊饼干。哇，平哲你怎么会帮老太太挑选小熊饼干呢？你有什么想法吗？哦，原来是平哲认为小熊饼干是他生活他觉得最需要最棒的东西，他认为老太太也是这样，所以他想买小熊饼干给老太太吃哦。他认为小熊饼干是老太太所需要的生活必需品哦。好，谢谢平哲，平哲你可以再加1枚金币，谢谢你的分享。好，那我们今天的课就上到这边，谢谢各位小小采购王。
谢谢嘉荣。